开始转场，捡起来。另外一个是文本 copy， 文本搭伫车搭伫顶头 link pin link paste add， 搭起去。到时阵则嘛你显一下OK， 时间到无，咱就直接来读啊吼。我嘛爱，我嘛甲即个 object copy， 大只，速度变遮慢，真毋知要安怎解决。好，第10期吼，土木斯过后山的消息，顶回已经读2大去吼，但是我已经袂记得顶回读过什么物件，真紧来看一遍吼。11月初1，过溪到东北市有一桩号做马路人，伫兄弟因兜捡一枚。是好，歹势来，即马随放互你。我即马这试落拢无反应，毋知是有啥物原因。有啊。好 ，OK。叫做马路人吼，伫兄弟因兜捡一枚，迄位的兄弟捌互迄庄的总理昆捉，伊是客人，较爱嫌道理是歹，常常甲因着相乡，若无就无要用阮因店遐放刁。对啦，顶回读过放刁，今仔日佫读着。顶回昨昏啦吼，放刁吼，放话啦吼，华语叫放话。放刁要抢劫因吼，兄弟有诶不知尽忠，可惜即两人较无啥物知影，犹原败乡伫做班，是因为无胆力吼。胆力应该顶回有读过，无迄个无胆啦吼。则安尼，阮有安慰勉励因的心，因则较知我，我记嘛早过吼，知我敢若是知我就是较自然啦，较自在啦吼。又搁阮有去见总理，留甲伊理论，因提示讲是对水尾的大佬就是大佬吼，大佬吩咐伊着安尼，吩咐伊着爱对即教导爱分别教导。过来第2段11月初8吼，礼拜伫大街有接事2人，即2人是巴牧师去接纳的。初9日下晡过溪到太牛坑庄，捡一枚，伫遐有几若个兄弟，有诶偌久罕得来礼拜。迄一暝远伫做礼拜时，阮就勉励苦劝因。好，顶回读到遮。第2段吼，
读煞。顶头有迄个文本的 link 吼，你会当点。即马读到倒手边第2段读煞，即马要来读第3段，恁会当倒着吼。初12个对东边的山要去晋江学吼，晋江啊，晋江就是寻，你知吼？比问话较大只迄种晋吼，啊江就是水港的，迄个港，晋江学，学就是什么苏学，迄个学。伫路呢，拄着晋江学几若个兄弟要来试接我。查一下看这地名，即马找会着袂吼？CHIM 第5声秦。我当然我伫地图顶头是用汉字查啦，无吼。我看晋江，我无即个地名。Google 一下看有人知无？晋江，哎呀！我即马这速度就慢的，我这 mouse 拖袂行。秦江第6学第3。OK， 台东的成功啦吼，成功渔港，有人有写讲，当地人叫伊成功哦。台东。台东我无介熟吼，查者。捌去过啦，去过一遍无啥印象。遮吼，伫三仙台南边啦吼。我应该捌去过即个成功渔港，因为我伫三仙台住1礼拜，所以我应该有去过成功渔港，我有印象。好，这个是台东成功学，所以你这个成功这个名应该就是含成功，就是外音嘛吼。我即马知影这个，因为我看人讲成功后来是改称叫做成功，陈广傲吼，成功学。即马就汉字就愈改愈水嘛，就是声音就愈走愈蛇，愈偏原本的音啊。汉字的伟大功用吼，就是安尼。好，这成功学。初12个过东边的山要去晋江学吼，伫路呢拄着晋江学几若个兄弟要来试接我吼。到11日下昼到迄位的教堂，游园住2礼拜，去兄弟的厝探因，伫遐有20人爱入教会，总是问了。只有5个人会堪得接纳吼，就是你要入教会，佫毋是凊彩互你入的吼，
你爱对长老教会是安尼啦吼，你基本上你爱对上帝、对即个信仰爱有了解啦吼，爱知影你信啥。所以讲，20个人想要受洗，敢若5个当接纳吼。要设执事2人吼，啊，毋是所有教会拢安尼吼。你即马咧新派教会，你凊彩要入去，拢真欢迎。因拢是你先入来再去讲，入来再甲你改造吼，甲你讲改造较好听吼。阮大圣有甲招牌甲逐界的兄弟通知吼，约因伫时要过入去来病补，到迄时因就来甲阮担行李，送阮到地吼。咱即摆读的是土木师过后山的消息吼，所以你看这地名拢是台东的吼。我无知，因为我毋知查会着吼。比如讲这逐界吼，我嘛毋知是啥物所在吼。我连汉字要安写都毋知吼。来病补这应该知啦吼，来查一下来病补，台东来病补，台东哦，台东来病补 PENN 第五声 PON 第一声。无呢，看嘛即个，台东唱国吼，早期汉人称作来病补，但是这是足大的所在呢，你看地图就知。哇，真慢。就即条吼，即条就回东唱国吼，回东啦，应该是台东啦吼，回东唱国。哇，不要紧啦，这地名实在恶错啦，尤其是咱实在是无熟吼，台东人应该知啦，一讲就应该知。好，咱继续读了吼。先到，我应该是读这个对。先到大概过11月29的礼拜，这个大概是啥物？真艰苦哦，读地名毋知伫倒位。大概毋知倒一汉字啊，哈哈，歹势，无多查，因为汉字实在，伊搭字太侪字了。先到大概过11月29的礼拜，伫遐阁接纳2人，甲教会祭祖的宴舍吼，宴舍，舍是第8声。迄教会前巴牧师，迄教会前巴牧师去有接纳11人。这安怎顾到呢？迄教会啊，过来是前较早吼，以前巴牧师伫遮即个教会有接纳11人，后来有一个兄弟过身，总是有2人对别教会搬山去伫遐
盘刷，还是盘刷，搬刷，搬刷，搬刷就是迁徙，搬迁的搬徙，搬刷去伫遐。总是有两人对别教会搬刷去伫遐，又搁我计共有接纳24人，计共就是讲计算起来总共有接纳24人，安尼现时拢总有36人，第32院搁落南到石牌，伫遐前所还未接纳迄6人，有搁订问因，又有问袂捌来问的31人，问就是问因一寡问题啦，看因对信仰了解偌济。从中搁接纳17人，安尼现时迄教会有31人在业，伫遐12月初6下礼拜也有设2个执事，在业就是到迄个宵夜啦，叫做在业。在业早一下，我觉得太痛苦了，这个速度这样慢。CHAI 第7声。GH 第8声，在业。包括在内，或者是讲到一定夜度，到一定的宵夜啦。我拄则讲的就是到一定的宵夜去在业。这条无在业，就是无算在内。或者是第2个是讲未三在业，未三在业是啥意思？无啥物在业的意思，看无啥物到业的意思。在业伫倒位？伫遮中一个在业，我感觉未啥在业，就是马达约库、斯拉克那、萨达马拉努，就是我看伊就是无到业啦，未啥物未啥在业所以讲，安尼现时迄教会有31人在业，就是有到31人的这个宵夜好，咱继续看后一段。初7日阮入东南边的山内行1日的路，到一所在号做哈拉巴湾。这若要找敢找会到？我感觉头讲，顶头一个地名，我本来想要找，袂记叫啥物名。哈拉巴湾，我看是找会到啦。遐有7、8口罩，本然是伫进攻学听道理，遐有7、8口罩，本然是伫进攻学听道理，进攻学，袂歹各位今仔知影迄个台东成功渔港叫做进攻学，在地人的叫法。我毋知影即马在地人是毋是阁有人知因为这少年人可能拢较毋知啊。进攻学，好，遐有7、8口罩。你若讲一个家庭叫做1口罩，7、8口罩，7、8家庭，
本人是伫进讲学听道理，后来家己搬去伫遐徛吼，搬去伫即个哈巴拉湾吼，哈拉巴湾吼，也煞去一间做，也煞去一间做礼拜堂哦，也煞起一间做礼拜堂啦吼，起一间做礼拜堂。七八口走的教会就起一间礼拜堂。虽然遐无传道理的人，在因故不及出力，在因故不及出力读圣册的干净道理。看无咧，虽然遐无传道理的人，在嘛吼，在因故这三个字我夹起来看无吼，在因故不及出力读圣册。虽然因无传道理的人，但是因犹久吼，可能是安尼啦。但是这个在字我也是看无吼。犹久不及出力哩读圣册，干净道理吼，干净就是干净要怎讲？我不要解释，干净就是见证。干净第三声，最净了哈，最净，最干净啊。干净道理，我看因8人的中间有5个人会堪得入教会，就迄碟煞行洗礼互因吼，就是甲因行洗礼，请因过进讲学做伙收晚餐吼，收晚餐就是圣经内底有即个故事啦吼，最后的晚餐大家听过吼，就是耶稣要用定死进前，伊迄是迄天是啥物？你都煞袂记诶。其实是因是一个，敢若是因叫做盘过节、逾越节吼，伫咧长老教会诶名称叫做过节吼，阮诶腔口叫做盘过节、盘过节吼，但是伊叫做盘，迄个南部腔啦吼，较怪是讲盘过节。讲耶稣迄当阵就是因为要过即个节日，所以因逐个斗阵食暗顿，含伊学生食暗顿，做迄个一百度足出名吼，最后晚餐。但是食即个晚餐是讲应该是暗时啊吼，迄个叫做啥我都袂记，教会内底因会食圣餐，就是啥物？毋是真正食一顿饭啦，是用饼甲迄个葡萄酒。因为耶稣基督伫咧要死之前有讲，就是迄个，我记得是敢若迄个最后的晚餐，伊就掰饼分互学生食，讲以后恁着爱安尼做，就是要纪念我吼。过来就添迄个葡萄酒，就是讲恁着以后着爱像安尼做，安尼啉即个酒，就是要纪念我吼。因为这饼就是我的肉，迄酒就是我的血，安尼吼。OK， 所以呢，即马伫教会，因应该有的教会是一礼拜、一个月办一遍吼，就是
修，即只讲的修圣餐吼，伊个晚餐应该就是暗时仔圣餐吼，就是教会伫咧礼拜进前伊会分饼互信徒食啊，分酒互信徒啉，酒就是葡萄汁啦吼，应该是无酒啦，一杯仔囝啊，饼一块仔一片仔安尼尔吼。啊，你若看无共教，有的教会逐礼拜就食圣餐吼。啊，像天主教会，因就是一个人一个行去头前，甲迄个神父领餐啊，伊神父甲迄个饼拄喺你喙安尼，互你含的安尼。好啦，这就是个咧领圣餐啦，吼，你若毋知，今仔日讲互你听吼。OK， 啊，所以伊就迄条就煞行洗礼互因了后，佮请因过进讲学去做伙来收即个晚餐，吼，就是这个意思，吼，就是去进讲学，因可能伫咧进讲学有收圣餐，有即个圣餐礼，啊，就招因斗阵去迄边食对。因遐有一层诶跨路，吼，因遐有你烦恼一项代志哈，就是差不多空旱2年久，吼，空旱2年久就是无落雨啦，吼，欠水2年久，拢无落雨，吼，后壁有讲啊，拢无落雨，无收成，不知艰苦，咱着祈祷上帝怜悯迄个所在，互因毋免拄着迄号的灾厄，灾厄就是灾厄，灾厄。初10日，我过山到海墘，煞去真讲学。迄个教会拜堂本是起伫石牌吼，我等下查者石牌。后一页，爸袂知问下你现日吼，第7页。本底是起伫石雨线吼，毋是石牌吼，起伫石雨线。石雨线装是因为迄装较对重吼，总是因为迄装较对重啥伊无讲，是毋是对重上信用的意思？对重就是较重视啦吼。总是伫议论看今年通换去真讲学，因为遐是较闹热的所在吼。伫遐过13个礼拜，有过接纳2人入教会，现时真讲学入教会的人，参哈拉巴湾算在内，拢总有30人。好，我来查一个啊，台东石牌，什么所在？石，拍不对 ，CHIOH 石牌 PAI 第5声。毋知吼，看袂出。Google 一下好了。Google Maps 查无，用 Google 看觅啊。台东石牌，台东有一个石牌庄吼，石牌教会，就是今仔日的富利教会，但是伊是讲石牌教会后来迁徙，就是即卖即个富利教会吼。我先查下石牌。石牌村，哪会遮无看？石牌村是算回连啦吼，所以无我用台东查无吼。回连是阮阿公咧讲的，我即马少年人无人咧讲回连吼，拢讲花莲。较早我和阮阿公开讲，伊讲回连，所以我可会记。
这速度太慢吼，招牌喘伫遮吼，成功伫遮嘛吼，所以招牌甲成功就是中隔一座山一粒山尔吼，招牌成功学，过来讲哈巴拉湾哟，我先说查一下哈巴拉湾，哈拉巴湾啊，还是哈拉巴湾，哈拉巴湾，哈，等一下，竞赛了哈，拉，等一下，巴，等一下，湾，等一下，先查哈拉巴就好。敢是巴兰？无看到呢，无看到。巴沙瓦里，无看到哈拉巴湾。无 ，OK， 好啦，无就无。好，咱继续看吼，招雨线，招雨线。CHIOH 招雨线 HOUSOANN， 迄个白话字输入法会使安尼输入吼，这是信网爱迄个白话字输入法，就是你免拍声调啦吼，伊就比如讲我只要雨线就 HOUSOANN 直接拍落，伊就汉语就走出来。招雨线伫遮吼，招雨线伫咧成功诶，敢若是成功诶北边。招雨线是三仙台诶北边哦。OK。现时成功学入教会诶人参哈拉巴湾圣在内拢总有30人。咱这张你报告这啦，咱真紧甲读过，所以我为什么读遮紧，就是绝对无啥物书通学吼。安尼伫迄3位诶教会，我即撮去拢总，拢共内领洗礼诶大人是59个，33个兄弟，26个姊妹，细汉囡仔23个，现时属伫后山诶教会拢总有97人，论出团新生诶所费，因也有进步，要紧今年大概要出6月日诶薪金42箍，也招牌要出4月日诶薪金28箍，总是迄2位合约就有2个传道理个接着，敢若一个实在顾袂得到吼，实在顾袂得到。现时朱中兄吼，无一个人诶名吼，朱中兄一人伫遐若定毋望看今年内会得通搁拨一个去遐，拨一个去遐，即个拨就是
调拨啦吼，就是迄个调拨迄个拨吼，调拨啦吼，调拨一个人去遐传道理吼。阮12月，对，调动的意思吼。拨是就是毋是袂使讲调动的拨，就是分派一个，哦，你安尼吼，拨就是拨出来一个人去安尼。阮12月14日对晋江学起身倒来，到24日才到府应该是府城吼。今年我看伊加偌久，12月14日对晋江学起身吼，14日24日才到台南府，行10天，真辛苦。今年2月间有试着因的批讲，现时也伫昆竹教会吼，还搁伫迫害教会啦，昆竹就是迫害吼。当咱即边的教会着切心替因祈祷，切心就是热切的心啦吼，切心替因祈祷，替因祈祷上帝，望因会得脱离即号艰苦，若脱袂离，望看因若会晓吞忍，看因若会晓吞忍，总是咱听见因的消息，算是大进步，咱也通欢喜来感谢上帝。好，以上是迄个土牧师去后山的消息。爸比，我咧读过，你敢有啥物问题？你若无临时无随问我嘛，读的个记啊，无去啊。就是我听到一寡历史啊，重喜啊，是总归是。重喜吼，对。这是伫长老教会直接用的一个词。对，真正就是感觉这个字就实在的。那个重喜总归是，我嘛毋知要哪倒对是。对，好像是这样。CHONG SI 的一声，早一个吼，我若毋知要安怎归是吼。I 第七声，总是第二声。总是第，对，总是吼，两个意思啦吼，结局，一个是虽然，或者是但是，你安尼讲，总是我无爱去，但是我无爱去，对啦，安尼较过做通吼，总是啦，总是我无爱去，总是你毋对，才互人讲东讲西，这是结局。长老教会用法应该是即个较侪，总是你毋对，才互人讲东讲西，结局吼，就是结局即个意思。好，主日信良就是一寡圣经的经句吼。教会部所用的主日信良，行了有时行袂得赴吼，至到互人礼拜无念吼，当想要量早备办，用本月的教会部刷因后月的主日信良，伫迄年就是伫迄内底啦吼。但是我看无甲有吼，当想要量早备办，用本月的教会部刷印后月就是用即个月迄个教会部印后个月的主日信良啦吼，伫迄内底，伫即个教会部内底。后来每月就是每一个月吼，拢是照安尼印，
望逐位的兄弟姊妹，较用心来念吼，毋通掠做无要紧。好，这是4月的吼，后一个月吼。4月13，活念诗篇。这个活念吼，我发现我伫咧讲这个活念之前，我来讲，甲各位介绍，真感谢3年伊拢有时会甲通知讲，迄个什么世界台湾文化一个讲单什么单吼，因的聚会，论坛哈对，因的嘿，对，因有时会办，因固定的啦，敢若是逐礼拜偌久的办一个即个聚会，大家用即个伫咧线顶讨论，也是开讲，也是听人演讲讲演。我今仔日毋是今仔，我即礼拜有介绍我去听迄个，敢若叫做田青峰吼，伊是前卫出版社的编辑吼，叫做田青峰。我看伊足少年，但是台语讲我足老，我咧以为应该是长老教会出身的啦吼。台语讲我足老，就是少练长吼，少 fluently 足熟的安尼吼。当然我毋是要讲伊台语讲偌老，我即摆要讲的是讲伊所讲的即个内容对我足激励，足大迄个激励啦吼。意思就是讲，伊台我讲的主要内容就是讲，整个台文的出版吼，其实是诚大进步，而且佫有诚大进步的空间吼。就是因为即马愈来愈侪人读有台文啊，所以伊个市场会当愈来愈大。当然，伊讲整个出版市场是一直咧缩的，吼，是足无望的啦吼。但是伊讲比较起来，台文的即个出版的空间，或者是进步的即个程度，拢比中文佫较好吼。意思是安尼吼。我毋知有录影无，你若有机会，你去 YouTube 看听对吼。有一寡数字啦、图表啦，一寡资料，伊拢有伫遐，若讲互大家看。好啊，主要是为什么我想到伊呢？因为即个活念吼，即个活念是伊嘛是安尼讲，伊嘛是讲活念，我就感觉足奇怪，因为我伫咧所有字词典吼，看了即字吼，查即字，台语大词典简字典。即字拢读做 at， 毋是 what， 所以我毋知因为啥物伊拢安尼读，是毋是长老教会拢安尼教，我毋知吼。IAT， 毋是，我要用汉字吼。IAT 这背啥？看信网的嘛是用 IAT 嘛吼，我看那 OAT 敢无？OAT 嘛是有啦吼。但是你若知，比如讲简字典，伊就干那收即个音尔吼 ，IAT at 吼。台语大词典嘛是吼。我这 copy 的功能是安怎 ？copy。哎呀，袂使，家己拍。我后回我无爱用即个两个 monitor， 太慢。两个 monitor 是计足方便啊，但是哇，这足慢，我动袂着。为什么伊无收？copy 汉字。
哦，你看所有诶拢是 M 嘛吼，我来念你吼，会光、会冷、会冰、会热吼。哦，我看到啦吼，无共腔口啦，这是腔口差啦吼，我即嘛知影吼。越冷、越冰、越热吼，这拢是漳州腔，但是咱台湾就讲南部腔啦吼。好，安尼我就继续着我诶啦吼，北部腔。好，一念我念我念诗篇第9篇第10节。服侍耶和华来，我靠伊，祈祷伊无互伊放散吼。搁看读马太福音书第9章18节到38节吼。20日吼，我念马太福音书10章28节。害身躯也未害灵魂的，害身躯也无害灵魂的。后一页第8，芭比再麻烦你。害身躯也无害灵魂的，无得惊吼，独独会害身躯以及灵魂陷落地狱的，真在着惊吼，就是会伤着你的身躯，但是袂伤着你灵魂的物件，但是会甲你的灵魂伤着，会甲你陷落去地狱的，你就爱就惊。搁看读马太福音书10章第1节到23节。27日，我念马太福音书10章38节。毋是背12过来对我的，也未堪得做我的学生。迄个本圣经说，没有背起十字架来跟随我的，未堪得做我的学生吼。搁看读马太福音书，这拢读过，这拢难过。这圣经经文敢若读好啦，真紧甲读过吼。5月5月原来来啊吼。初5，我念马太福音书，我温柔谦逊，陪我的陪来学我，就恁的心会平安。是啥物意思？陪我的陪。是毋是太薄？这看无。马太福音书11章29节，我查一下吼。马太福音书11章29节。新约马太福音书11章，巴克勒传落。你若要学白话，你这嘛是一个方式吼。你来信望爱网站吼，你会当，你伫遮就会当经讲，我看对上版本的圣经学白话你就看巴克勒传落或者是汉落，你嘛红皮圣经吼，红皮圣经敢若新约尔吼，无旧约吼。因为新约印了，国民党就甲没收去啊吼。全世界伫咧20世纪，佮你不收圣经的，就是国民党，真伟大的，全世界出名吼。中世纪的代志竟然发生伫咧20世纪的台湾吼。毋是中世纪啦，是罗马时代的代志啊。
要2000年前的代志。巴克的全罗红皮圣经，你若讲你要对照看汉文的版本，敢若无全汉的迄个版本吼。当然你若要对照和合本嘛是会使啦。我较早捌宣过讲和合本翻甲足歹吼，所以我嘛绝对袂推荐你去看和合本啊，你当看现代中文译本还是中文标准译本，莫去看和合本，翻甲有够离谱吼。我毋是讲伊用字翻了无好，其实伊翻甲足水，害就害伫翻了足水吼，因为迄个原意和圣经的意思已经有拢走转去。你嘛会当看英文版吼，遮嘛有，其实你个点的都有吼，比如讲我凊彩点一个版本吼，红皮圣经吼，点一个汉语。红皮圣经全本的其实是汉语啦吼。马头是安尼点迄个一读吼，在1章29节，我要找就要看29节吼。完全无啥物陪我的陪啊吼，陪我的担啦吼，恁陪我的担吼，来对我学，就恁的心神会得到安息吼。但是你看即个红皮圣经的即个翻译吼，差足多吼，因为我的心肝温柔谦顺，所以恁着举我的颊来对我学习，恁的灵魂就得到平安吼。简单讲就是红皮圣经的翻译是较好读的啦吼，因为是翻译伊的意思尔，毋是逐字拢安尼照迄个圣经原本的迄个字安尼去翻。巴克勒版圣经其实讲起来是无介好读，因为伊是足重视伫原文的吼。但是就是袂走纸去啦。圣经原本啥物意思，巴克勒版圣经的意思就是安尼吼。所以巴克勒版圣经就是原本的迄个希伯来圣经，或者是即新约是叫做啥希腊本圣经的原本的意思，拢无走纸去吼。至少我所看的足侪拢无，和合本就太离谱去吼。和合本是迄个叫做汉传圣经吼，就是已经拢是希腊化去吼，内底可能足侪儒家毒素伫内底。好，所以陪我的担啦吼，我陪我的陪我看无啦吼。我温柔谦顺，陪我的担来学我，就恁的心会平安吼。担就是重担吼，叫做担。好，过来是即我拢约翰福音书吼，伫世间有艰苦，若是恁毋使惊，毋免惊啦吼。我已经较赢世间吼，免烦恼吼，我比世间搁较有力量吼。凡若趁我的天父的旨意的，趁就是进前拢讲过几啊遍，应该是免搁迄啦吼。凡若顺服我的天父旨意的，就是安尼吼，趁就是顺服啦吼。就是我的兄弟姊妹甲老母，过来马太福音书也伫车内就是撒在荆棘里的吼，也就是撒落了吼，也亲像人听道理，世间会搅扰会咪钱财的白血吼，会咪应该是货物啦吼，会咪钱财的白血，食白迄个道理，就袂结子。即句啥物意思？就是讲你甲即个籽压伫个车内吼，就去互一寡有诶无压白吼 ，JIAPE 就压白遮蔽啦吼，
野白就无法度结籽，无法度成长吼。所以即句就是安尼意思吼。我搁读一遍吼，也伫车内下，亲像人听道理，世间的搅扰，晦密钱财会袂晓吼。也袂迄个道理，就袂结籽吼。就是人听道理，但是就敢若籽也伫你心内，但是问题是，你受到世间的搅扰啦吼，一寡钱财晦密的，你就袂晓，就人敢若迄个刺啊，甲抓砍掉的，所以无法度通结籽。后一页第9，敢有第9？敢若无啊吼？无哇。好，安尼第10期读煞吼，拄好9:26分，搁4分钟。搁来看一下第11期教会公道。小比一下吼，11期是做啥物款？第11章，公司12年5月100，敢若是107几年，才袂记。教会的消息吼，因拢是教会的消息。我看读到遮拄啊好啦，搁3分钟，但是咱后纸再来读即个第11期啦吼。OK， 好，应该无啥问题吼。但是你拄则讲到迄安培的圣经啊，是嘿。我真生气，你讲去基金会去寄付的时阵，嘿。因着有一回是会使，因为要搬厝啊嘛，因为所在要刷位啊，迄当阵就是一寡册会使互人去摕，因为厝台文的迄广播嘛。是。其实伊有足侪册伫遐，足久的册，迄当阵就看到有迄圣经啊，就讲，我就问讲敢会使摕。你有看到我即摆换安培圣经哟？我毋知，我即摆内底就是我即摆换我的头像，伊内底只显开是有直接写讲伊是根据迄个版本的白话字圣经来，伊讲是回念厦门。厦门音，你看迄头像讲伊是改做普遍腔台语，伊是，所以讲伊这版本是安尼，确实是汉罗版的，就是甲这是 OK 版本。OK， 这个版本我知啦吼，这个版本是林准玉长老因翻的啦吼。伊这个版本的特色就是讲，因为伊是即马翻的嘛吼，所以伊是少用即马大家因叫做普遍腔还是啥物我袂记，就是即管你若读起来，就是含你即马你讲话讲台语迄个惯势啦吼，腔口啥拢是相款。伊一个特色就是讲，伊内底所有人伊嘛翻译的时阵，甲迄个人名原本的音用迄个台语的音直接来翻吼，比如讲 Jesus， 这是英语啦吼，西班牙语讲那个 Jesus 吼，所以呢，伊毋是翻做耶稣，因为耶稣是台语去念华语的迄个圣经，华本圣经的翻译，华语叫做耶稣，佫接近迄个原本的迄个耶稣的即个音嘛吼 ，Jesus， 但是耶稣就完全无，因为苏里 SO 嘛吼，毋是 SU 嘛吼，所以完全就音就走转去啦。所以即本圣经伊 Jesus 的翻译就是叫做耶稣，伊嘛是叫做耶稣吼。这就是全名台语版的圣经，伊敢若是5-6年前才出版的，无介久啦吼，出版无介久，这是最新的圣经，最新的版本的圣经，你嘛使读吼。
红皮圣经是我袂记得当时啊，应该是1980几年还是70几年的时阵，是长老教会和天主教会合作翻译的这是这是足奇怪的代志啦。一般新旧教是哪敢若完受人台湾长老教会和天主教会合作翻一本圣经，但是其实你若有去过天主教会人，你就知天主教会用词和是基督新教的用词是完全无共。你看圣经的每一本字，什么约翰福音，这拢是新教的讲法约翰福音啊、马太福音，因拢无共。我应该叫做马窦我立马窦迄马窦，我嘛毋知因哪能读就是迄词拢无共，所以因合作翻圣经，就问题就来啊连即个上帝名要安怎叫毋是上帝名，因叫做上主啦就是即个上主，就是伫即个版本的所有的上帝，敢若拢叫做上主啊是我袂记啊，我即久无看即本圣经我是有买啦，即久无显啊。拄则讲即本圣经去互没收嘛国民党甲没收，当然国民党袂甲你讲为虾米我甲你没收啦，无理由啦，就是出版社迄当中还未送出来本的时阵，伫出版社规批就拢叫规放伫车顶，就毋知去收去倒位去都拢无去你即马看得到的版本是后来佫电译当然迄当阵没收圣经，长老教会当然嘛足生气就告甲世界啥物圣经，我嘛毋知，反正因会去告我，告讲国民党没收圣经这足离谱啥物原因毋知啦，可能有人讲是因为用红皮嘛，红皮较早红色就是讲共产党国民党较早反共产党的。毋知伊也无过说无人知啦，所以无人知影有啥有人讲伊是因为伊是用罗马尼文，问题是伊毋是全罗马尼伊是罗马尼甲汉字拢合做伙汉罗诶。对我毋知你爱去问迄当阵的迄个警备总部的某某人，看因知影无啥物原因甲没收去好，互恁了解一下历史啦真欢喜各位咱读即个圣经足无聊的物件佫有兴趣来读当然内底我本来目的是当希望讲伫内底会当学看台湾史但是目前看的足少的因为当然即足早期的版本啦因为一开始就无几张内容大部分教会内底的消息咱逐逐读啦当然希望伫内底学着台语以后看是毋是会当愈来愈侪看会着伫台湾的历史当然我有讲过，就是我可能会甲迄个热兰遮是当做咱编入去咱摆入去咱要读的即个 schedule 内底较袂讲我家己一个人来读无意思。好，安尼今仔日到遮，咱来开房感谢各位祝恁今仔日平安顺遂。好，再会。多谢大家。